了，主人，七宝快死了，你赶紧去看看吧。主人，我好难受啊。七宝别害怕，我打电话请假，一会儿就带你去医院。喂，领导，我今天想请个假。你看，我就说吧，这样肯定能骗过主人。何止是骗过主人，连我都被你吓了一跳。那些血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嘿嘿，那个是番茄酱。你是不是吃饱了撑的呀？还学会撒谎骗我了？说为什么要装病？因为我不想让你去上班。今天是6·1儿童节，如果七宝不装病的话，你根本不会请假陪我们。不就是一个儿童节吗？有什么好过的？要过节是吧？给你们自己拿钱出去玩，我上班去了。主人，钱是万能的吗？钱当然是万能的，没有钱就买不了好吃的猫粮和漂亮的衣服。我不上班，咱们一家都得饿肚子。那钱也一定可以买来陪伴和时间吧？这是我们省吃俭用存的钱，想买你1天的时间来陪陪我们，可以吗？缘分来到，丢下一封手。